今天老妈炸个萝卜丸子吃，挺长时间没吃萝卜丸子了。我说我是一直没时间。这主要是我家除了萝卜炸丸子吃，也不知道干啥吃的，家里有的就吃呗。不会吃其他的做法，只会炸丸子。谁说不会吃？没人吃啊。我还能做萝卜汤，萝卜汤没人愿萝喝。卜汤和那个土豆萝卜汤也好喝，完了那个还可以糖醋萝卜也可以。没人愿吃，炒成丝儿。多吃点萝卜吧，特别好。我这真正，你买那萝卜骚了吧唧的，哎呦天哪，水了刮碴的。人家要量产，你跟你自己家更不一样。那高产，你这也不为了高产。是啊，自己家种这点玩意儿，高啥产？吃一块吧。给他来两刀，有点长。太长了，那个整太长了，来两刀得了。再切点葱花放里头。放点盐，多放，别整淡。我妈切完了就不会做了。放点油。来，过来来，谁得尿尿和尿奶？拌一拌。这咸多够吗？你放这些盐。是你呢？吃了半天不吃了，是你吗？是你吗，宝贝儿？不过一会儿再放，你放咸了，你一下子就完蛋了。放上面，放上面拌一拌。多放几次面，给它拌黏糊了，完了就可以炸了。薄一点，好炸是吧？好炸，熟的好，熟的面少，萝卜多，面多就不好吃了这个。好吃。再见。这萝卜味儿这个香。好吃吧？好吃。哎呀，都吃了一下子。你现在都塞嘴去了。二十一位最小师姐坚信花粉过敏才会打喷嚏。当花粉超肿的时候，大嘴怪就还要吃什么？还要吃萝卜丸。哟，你都吃好几个了，别吃了吧。过敏就是当你喝汤或者吸入某种。